每次想到了你，都会泪流不止。朋友的鼓励，让我不再犹豫，把眼泪轻轻擦去，开始追寻之旅。无论你在哪里，我都要找到你。我的歌声翻越千山万水，为你唱出彩虹的美丽，为你展现最美的自己。无论你在哪里，我都要找到你。我的歌声唱向大地天际，为你闪耀霓虹的美丽，为你唱出快乐的奇迹。快乐的奇迹。塔克和旺点冒险上雪山去采集鲜芦草的蕉叶，面对困难和危险，两人毫不退缩，终于成功取得了蕉叶。可是葫芦丝还是修不回原来的音色了。这时，旺点打听到了帅呆呆能修葫芦丝的消息。初闯黑森林。好吃吧？哎呀，你们勾勾乐队失踪了这么久，突然冒出来请我吃饭干嘛呀？那当然是因为仰慕你了。你怎么说也是野狼嚎乐队的第2号核心呐，那表演水平真是顶呱呱的。我对你的敬仰简直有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，又如黄河泛滥一发不可收拾哦。我真有这么好？我们听说啊，你不仅表演水平高，还有一手修乐器的绝活。这个旺点和我都特别尊敬那些能修乐器的大师。是啊，这年头会玩乐器不算什么，难的是会修乐器啊！不但要精通乐理，还得有一双巧手。那是啊。给。听说这葫芦丝没人能修得好，你行吗？哦，4人特制的葫芦丝很罕见的。这玩意儿啊，除了我还真没人敢说能把它修好。只要把这补一下，重新校音，然后咦，怎么越看越眼熟啊？这不是咪咪的葫芦丝吗？绕了一大圈，你们2个其实就是让我来修复咪咪的葫芦丝，差点被你们忽悠了。找我修东西没那么容易。你有什么条件，尽管说好了。哥哥是我们的对手，有了，落井下石，让他们永远也出不了头。究竟怎么样？你说话呀！哎呀，我这人有个毛病啊，不听听家乡的快板小调，就没心思修乐器。这样吧，塔克，要不你上街打段快板怎么样啊？打快板？塔克可是一个现代音乐家，只会现代乐器呀。没错，就是打快板。你去作陪。只要你修葫芦丝，行。打竹板走上前，俺给掌柜的来拜年。掌柜的今年发大财，金子银子往家来，万贯银钱用不了，还有那一箱箱的大元宝。这个人到底是干什么的呀？大善人家中有个原来是2个现代聚乐器手，灶王爷上该打天快板演好事儿，恨他2将把大门。没吃饭。槽头牛马真肥壮，圈里满是猪和羊，身上又穿绸和缎，年前新盖大瓦房。大瓦房。没想到勾勾乐队已经沦落到街头演出的地步了。怎么搞的？说，接着说，大声说！你还有完没完呐？你压根儿就不想帮我们修葫芦丝，对不对？你敢侮辱我，我就是不想修，怎么样？旺点，刚才的事儿，我替旺点向你道歉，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。
塔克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，你提出来就是。不管有什么要求，我都会做到。这个葫芦丝对咪咪很重要，求你了。敢这么对我，非得给他们一些教训不可。拜托了。晓不得塔克如此重情义，不过不能轻易的放过你。当年我跟片片一起流浪的时候，曾经答应送他一朵能带来好运的紫玫瑰幸运花。哎呀，可是这么多年一直没有实现。只要你们能够把那个紫玫瑰幸运花弄来，我就帮你们修好葫芦丝，绝不食言。紫玫瑰幸运花在哪儿？黑森林啊！黑森林布满荆棘沼泽，森林上空终日笼罩着有毒的瘴气。不但遮挡阳光，还会让人产生幻觉。最可怕的是，里面还有庞大的未知生物出没。迄今为止，从来没有人能从黑森林里回来。怎么样，敢不敢去啊？好，我去。哎呀，塔克，我还是不放心，你别去了。旺点，你就放心吧。可是，没事儿，我就在黑森林的入口附近找找。只要我小心一点，不进去黑森林就没事了。黑森林的入口是一片沼泽，那里大雾弥漫，你会迷路的呀。我意已决，千万别告诉咪咪。不过你得记住，必须在太阳落山之前回来，千万不要走进黑森林里。听说走进去的人没有一个人能出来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妈妈。塔克哪去了？怎么吃饭也不回来？他有事儿。不对，丽莎，你很不对劲。平常每天你都要化妆的，今天脸上什么都没擦。哎呀，我的脸！到底出了什么事？告诉我吧，求求你。塔克到底怎么了？为了帮你修葫芦丝，去什么黑森林了？黑森林？咪咪，等等我！这个地方可真古怪，大白天居然这么大的雾。啊！找到了！一定要拿到！再来一次！是你找？就差一点点啊！可恶！不好，天快要黑了。啊，紫玫瑰！千万不要走进黑森林里。只进去一点点，应该没关系的。只要能拿到花，就能修好咪咪的葫芦丝。咪咪的葫芦丝修好了，咪咪的心情也会好起来。咪咪好起来，咱们的乐队也会好起来。塔克！塔克怎么还不出来呀？天都快要黑了呀！
不能再等了，我必须要进去找塔克。等等，秘密，你现在进去又能起什么作用？说不定连你自己都会迷失在里面的。别进去了！我要去救塔克，你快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够了，不要做让塔克担心的事情。塔克，你快回来！塔克，你快回来呀！嗨，你来干什么？其实我就是说说而已，没想到塔克真的会去。可恶，我都被你们感动了。就冲塔克这份情，野葫芦丝我修好了，我现在只希望塔克能平平安安的回来。但是黑森林那么危险。塔克，你快回来呀！塔克他回不来了。你们这是怎么了？塔克，你回来了！你是怎么出来的啊？你快说呀！东西拿了，当然要回来呀。回来就好。塔克，太好了！塔克回来了，我们都担心死了，丽莎都哭了。胡说，人家眼睛里进了沙子嘛。刚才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儿，我迷迷糊糊就听到咪咪葫芦丝的声音，然后就跟着乐声走啊走啊，就莫名其妙的走到这里来了，害大家担心了，真是对不起。塔克，下次千万别干这种危险的事情了，我可不愿意失去你这个朋友。放心吧，不管遇到什么危险，我都会回来的，因为我们是从今天起，我要振作起来，我一定会好好唱歌，一定会找到妈妈。Go Go乐队，重生啦！重生啦！哎呀，怎么还没回呢？啊？气死我了！怎么了，丽莎？他们都不肯让我们演出。我这边也是，他们说我们总是毁约、不讲信用，没有职业道德。快报！快报！以后旺点快报！联系到演出了吗？先别着急嘛，我有一个好消息。歌莱美大奖赛就要开始了，凡是在大赛上得奖的乐队，没有不一夜出名的。真的？可是我们师出无名，没有资格参与啊。什么？哎呀，我还没有说完呢。我们可以参加民间音乐大赛，只要出现就有获得进入歌莱美大赛的机会。不过民间音乐大赛只有50个名额，而且报名时间只有明天1天。这还是有一线希望的，我们今天晚上就去排队。大家连夜赶往民间音乐大赛的报名点排队，但半夜却被人偷偷移动了位置。等天亮大家醒来时，报名的队伍已经很长了。狗狗乐队还能成功的报名吗？站上舞台，一直歌唱，妈妈就在不远的地方，因为不管身在何处，你都会注视着我的成长。站在森林，一直歌唱，妈妈的话又在耳畔，因为你总是鼓励我，要做一个永不放弃的男子汉。哦，歌唱，我一直歌唱，妈妈，我只想让你知
再哭泣，不会再悲伤。哦，歌唱，我一直歌唱。妈妈，我只想让你知道，孩儿再难也不算难，只是天天都很想你。你还好吗？是否健康平安？妈妈，你就是那首最生动的歌，我一辈子都唱不